欢迎收听《修真世界》第379回。一个个大大小小的蓝色的池子出现在佐墨他们面前。这些池子呢，大小不一，池水湛蓝，放眼望去如同数以千计的镜子。有些池子上漂浮着蓝色的雾团，雾团之中呢，隐约能够见到蓝人的身影。啊，这是本族的蓝池。见佐墨他们流露出了好奇之色，中年蓝人解释道：蓝消失不见，失去图腾，我们信仰无所归，亦无法产生神力，先祖费尽心思创出了这门蓝池炼身之法，这才保证本族延续下来呀。厉害，佐墨由衷的赞叹。无论因为什么原因，能够创出一种法门的人，无一不是大能啊。见到佐墨等人，沿途蓝人纷纷行礼，走过蓝池群，大片湛蓝的房屋出现在众人视野之中。这些房屋啊，通体湛蓝，宛若水晶砌成，极尽晶莹剔透之感，墙身泛着幽幽的光芒。正是这层光芒阻挡了外面的目光，无法窥视其内。每座房屋都不大，只能算得上是小屋子。除了材料质感精致之外，房屋的风格反倒简单粗犷啊。偶尔能在墙上看到淡灰线描绘的壁画。这里的蓝人数目比蓝池更多，但是佐墨他们却意外地发现，这里的蓝人似乎实力啊，要比他们刚才见到的那些蓝人弱上许多。佐墨的眼角余光忽然瞥见了不远处的一处祭坛，骨架赫然在上面。祭坛周围围满了蓝人，他们虔诚地祭拜着。佐墨骇然发现呢，骨架的神力竟然比刚才变强了些许。可惜我们失去蓝太久了，族中已经没有专门的祭司了，我们只能天天祭拜，希望蓝能早日恢复力量，保佑我族啊。中年蓝人呢，充满感慨地说道。会很快的，佐墨鬼使神差地接了一句。中年蓝人一愣，但是很快脸上就露出了笑容。说完了这句话，佐墨心中忽然生出了几分感应，祭坛中的骨架似乎在注视着他。这个发现让他的心脏猛然一跳，但是当他定睛细看，刚才的感应却立即消失了。佐墨哑然失笑啊，看样子自己真是太紧张了，蓝连头骨都没有，没眼睛怎么可能注视自己呢？摇头笑了笑，跟着中年蓝人朝最大的那座房屋走去。啊，这是族里的议事厅。中年蓝人呢，脸带歉意，我们呢和外界啊隔绝太久了，平素里也根本没有待客的房子，看来只能委屈各位了，有所怠慢之处，还请多多原谅啊。佐墨他们连忙也客气了几句。走进议事厅，里面显然刚刚重新布置过，地上铺着一层洁白的草毯，桌子上也堆满了各种水果和食物，虽然简单，却让人觉得呀非常的舒适。踩在白毯上，众人只觉得一股凉意沁入体内，心神呢为之一清，紧张的神经立即舒缓了下来，身体的疲乏一扫而空，说不出来的舒服。好东西啊，佐墨眼前一亮。悬空寺宝殿之中，别寒拜伏在地，他的个子并不高，身形瘦削，脸颊无肉，其貌不扬。别寒呐，
你到寺里多少年了呀？一个温和醇厚的声音从厚厚的布幔后传了出来。17年了。别寒沉默了一会儿回答道，啊，17年了，哈，时间可过得真快呀。掌门悠悠的叹道，充满了感慨，你不错呀，这些年的进步我看在眼里，很是欣慰。别寒沉默不语。年轻一辈之中能够成为黄金战将的，除了小哲就是你了呀。不慢后，掌门的声音仿佛带着奇怪的力量，温纯的直透人心底啊。小哲在那都天血界干得不错，我知道你也可以的。你身上的杀气太重，我很担心你啊。掌门的话里边透着浓浓的关怀，每日让你念诵佛经，就是希望能够化去你的戾气。我一直不希望你上战场，没有想到，嗨，好了，去吧。你定真师叔在云海界会有危险，你带战部前去救援，具体的消息去问定光吧。好，下去吧。别寒沉默不语，重重的磕了三个头，转身离开了。宝殿大门无风自动关闭了起来，殿内一片漆黑。忽然一个声音响了起来，掌门，用得了派别寒去吗？他可是个危险人物。此事干系甚大，不可大意啊。云海界虽然也是中界，可是没有听说有什么强大的势力啊。天环刚刚在那里吃了个闷亏，沈无害在天环排不上名号，但是也有元婴的修为。可是别寒，他是一把刀，凶刀，平时要小心伤手，但是现在乱世来了，这把刀也就到了该亮一亮的时候了。中年蓝人注意到左墨对白色草毯感兴趣，于是就介绍道，这云丝兔编织而成的云毯啊，云丝兔大多生长在云海深处，采集起来嘛颇费功夫，但是最难的却是炼化。每根鱼丝兔想要炼化成型，需要花费数月之功啊。左墨、尾胜三个人听了不由一惊。刚才在路上，左墨终于知道了中年蓝人的名字，他叫冰耀，是蓝人一族的族长。而最先遇到左墨的那位女蓝人则是冰耀的女儿，名为冰月。说完只见他一挥手，云毯顿时缩小到巴掌大小，飞入到他掌中。他把云毯啊递给了左墨，豪爽地说道，我还在为送什么礼物给小左头疼呢，难得小左喜欢，好吧，这件云海啊就归小左了。左墨吓了一跳，连忙摆手推辞，哎，别，贵族能帮我们寻到水云胎，这在下已经感激不尽了。听了刚才冰药的描述，左墨也知道这件云海啊珍贵异常，一根云吐丝就要耗费那么大的力气，如此珍贵之物左墨可不敢收啊。忽然呢，蒲妖在左墨石海里边急声说道，哎，好东西，哎，快收下收下吧。切，我知道是好东西。左墨不以为然的悄然回了一句，你知道个屁呀。蒲妖忍不住破口大骂了，这东西能用来渡劫。嗯，渡劫？左墨心中一动啊，可是还没有等他细问，便听到冰耀笑道，左兄弟啊，莫要推辞了，这云毯能凝神静气，消除心障，我蓝人一族天性冰星，拿来也无用啊。这云丝兔呢也是小辈们修炼冰蓝时候的手段，我们觉得弃之可惜，才把它编织成毯。且不说左兄弟帮我们寻回蓝，
而且之前阿月还冒犯各位，实在是……冰药一席话说的身后的冰月一阵赫然，这件云毯不成敬意，做兄弟无论如何也要收下呀。冰药的神情认真了起来，左墨见状知道推辞不过，便接了过去。小墨哥呀，虽然说平时贪婪势利，但是那呀都是对外人，一旦对方真拿他当朋友，他呢也就下不了手了。哎，还是不够心黑呀。左墨一边自嘲反省感慨着，一边呢从戒指里边取出了青铜面具递给了冰药。啊，这件面具也是在蓝身边找到的，不知道是不是冰大哥族里之物啊。冰药接过了青铜面具，放到眼前仔细的看了半天，摇了摇头，这风格不像是本族之物，到时候要问问蓝就知道了，若是本族之物我就厚着脸皮收下了，如果不是，想必蓝也知道来历，到时候退还给左兄弟。哎，不管是不是，送给冰大哥就是了。冰药微微一笑，把面具收了起来。接着呢，冰药问起了外面的情况。他们虽然也知道一点，但是所知毕竟很模糊。左墨呢，便把修者和妖魔之战讲了一遍，又把天裂之灾说了一次，还把自己夺下云海界也讲了。冰药听的是目瞪口呆呀，他怎么也没有想到外面的变化居然如此之大。不过当他得知左墨竟然是云海之主的时候，脸上却不由露出了喜色，如此一来，他们蓝人一族的处境可谓是大大的改善了呀。畅听网每日内容持续更新，炒股声音尽在畅听网，3w.1085.com。当即冰药便拍胸脯说道，左兄弟以后若是有用得着我蓝人的地方，可千万不要客气啊。左墨对这位豪爽大方的蓝人族长也相当的有好感，只希望冰大哥以后别嫌弃我就是了。冰药哈哈一笑，那估计蓝都不会放过我呀。双方又聊了一会儿，冰药起身告辞离去，让左墨他们休息。伟盛这个时候忽然问，哎，师弟啊，你修炼的是神力？左墨知道了这个问题肯定瞒不过去了，点了点头，对，叫太阳神力，是远古太阳部落的传承啊。哈哈哈，原来太阳神殿是你搞的鬼啊。伟盛并不傻，立即恍然大悟，随即一脸好奇地说，哎，来试试你的神力，我还没有见识过神力呢。宗儒的脸也转了过来，他显然也非常的好奇。左墨突然摆出了一个极诡异的姿势，双手交叉相缠，身体呢朝左侧倾斜，右脚脚尖虚点在地，一股至阳至刚的古怪的力量以他为中心呢骤然向四周扩散开来。尾盛瞳孔陡然收缩，手中的黑剑猛地浮起了缕缕黑气，朝身前连续的虚滑，啪啪啪，密集如爆竹一般的声音在他剑尖炸开。宗儒脸色一变，十字战经筒连连摇头啊，院里纠缠的经文挡在身前，连续三个经文啪啪啪被炸得粉碎，这才堪堪的挡住了这股神力。收劲而立的尾盛仔细回味半晌，这才开口说道，好古怪的力量，果然与众不同啊。宗儒呢也在回味琢磨，普通的法诀很难挡住啊。左墨想了想，把自己的心得体会说了出来，神力可以看作三力的集合体。三力？哦，灵力、神识、魔功。左墨侃侃而谈，伟圣师兄呢是天资卓绝之辈，宗儒看似不显山不漏水的，但能修成愿力，同样不缺乏天分，这些东西对于他们来说说不定大有用处。他解释的越发用心，便把他所有的体悟呢原原本本的说了一遍。
甚至还把基础的神力修炼的方法呢也告诉了他们。至于他们能在上面得到多少启发，那可就要看个人的运气了。伟盛和宗儒都陷入到了沉思之中，两个人都已经窥视到力量的边缘，神力对于他们来说不亚于推开一扇通往另一个世界的窗户，有太多的内容他们需要消化了。他们就如同啊两尊木偶待在原地一动不动，竟然就这般直定的进入到了入定状态。左墨见状也不惊扰他们，而是带着阿鬼和朱晓来到了一旁。想起了阿鬼的出手，左墨赶紧替阿鬼检查了起来。既然知道是神力，左墨的检查就变得更加有针对性了。虽然他对神力的理解还很浅薄，但依然的有所发现。首先确定的是啊，阿鬼体内的紫芒却是一种神力，一种非常古怪的神力。左墨一直觉得但凡是神力肯定没有正常的，但即便如此，阿鬼体内的神力依然让他大吃一惊，阴冷诡异，能够吞噬任何生机。当太阳神力与之接触的一瞬间，左墨感觉啊，自己突然被扯进了一个死寂的虚空，没有声音，没有光线，没有温度，令人绝望的虚空。左墨的心神在那一瞬间就像被风吹动的烛火险些熄灭了。还好他的神力啊比阿鬼的神力呢要强大许多，而且太阳神力天生至阳至刚的属性也救了左墨一命。神力小心的从阿鬼体内抽出，望着阿鬼丑陋木然的脸庞，不知道为什么左墨心情啊低落无比，他的眼中尽是深深的担忧。随着对神力的理解日深，左墨很清楚啊，神力对人的影响是何等的巨大。其实不光是神力，三力亦是如此。修炼火行法诀的修者往往脾气暴躁，而修炼冰类法诀的修者呢，往往为人冷静，不易出现情绪波动等等。如此诡异阴冷的神力，还有可怕的风诀六感，阿鬼想到阿鬼在没受伤之前动用的就是神力，左墨心中的担忧不由更盛。左墨啊，早就发现阿鬼的身体残破不堪，若不是这股诡异的力量，只怕都维持不下去。但是直到今天才明白这股神力的可怕，脑海中猛地浮现出了阿鬼挡在自己面前鲜血淋漓的场面，还有刚才那股令人绝望的死寂虚空，哪怕是一秒钟也令人不寒而栗啊。而神力呢，在阿鬼体内的时间，琢磨心中像被是什么东西给堵住了说不出来的那么难受。水云胎呀，只有找到水云胎才能够治好阿鬼，再想办法治好阿鬼身上的伤，想办法驱散他体内这种可怕的神力。左墨第一次觉得时间流淌的是如此之慢，度日如年呐。别寒回头看了一眼漂浮在天空的四羽，高高的尖塔在云端若隐若现，在他的身后是一只奇怪的战布寂然而立。这只战布的确奇怪，它们有的长着牛头，有的是马身，有的额头长有犀牛角，任何一位修者看到这只战布都会大吃一惊。魔族，这些人竟然全都是魔族。他们像雕塑一般一动不动，他们的眸子暗淡无光，如死一般的灰白呀，金色的符文缠绕在他们的身上，就像华美的刺青。这只战布便是悬空寺最著名的战布之一，它有着一个奇怪的名字——孽布。别寒收回的目光
率先朝前进发，整个战部就如无声的水流悄然划过。别寒轻声自言自语，周围寂静无声。迎海界在聂部是没有副官的。欲知后事如何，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《修真世界》第380回。